丁香鱼地瓜煎，是用新鲜丁香鱼与蛋液、地瓜粉拌匀，以油煎法烹制，成菜黄中见白，食之香酥可口，带有蟹味。丁香鱼闻之似丁香花味，体型似渔家女耳垂的金丁香，故雅名丁香鱼。其肉质鲜美，营养丰富，是海产的调味品。据《祖国药典》记载，海盐味咸性温，有清热止泻之功效。丁香鱼对人体预防和治疗心血管循环系统的疾病具有特殊疗效，有抗癌、延缓衰老的作用，对儿童与老人最为滋养。制作丁香鱼地瓜煎用到主料：鲜丁香鱼400克，地瓜粉150克，辅料上需要生姜3克，大蒜100克，葱100克，鸡蛋。调料用到盐1克，味精3克，白糖2克，胡椒粉少许，花生油、料酒适量。丁香鱼地瓜煎的制作，第一步，将鲜丁香鱼清洗干净，捞出沥干水分备用。第二步，将洗净的生姜切成姜米，葱切葱花，大蒜切成蒜末。第三步，磕一个鸡蛋在容器中，打至蛋液松散备用。第四步，将鲜丁香鱼装入容器中，加入葱花、蒜末、料酒、白糖、盐、味精，搅拌均匀，加入胡椒粉、地瓜粉，倒入一半打好的蛋液，搅拌均匀，待用。第五步，将锅置于火上烧热，倒入适量的花生油，旺锅冷油，将调好的丁香鱼倒入锅中，摊成圆形。这一步需要注意火候，避免地瓜粉被煎焦。当底部成型时，翻面继续煎，将剩下的鸡蛋液淋入煎好的圆形丁香鱼周围，煎熟装盘即可。一道鱼肉鲜香、酥嫩适口的丁香鱼地瓜煎就诞生了，香味扑鼻，生津开胃，金黄色的外表下隐隐映衬着几许丁香鱼，口感外酥内糯，一口便唇齿留香，回味悠长。